爱香港市民，我哋系一群嚟自民间嘅示威者，万不得已，我哋并唔想走上以身对抗暴政嘅路。现场嘅指挥官，我系立法会议员吕志峰，希望有同你一个嘅对话。你的指控话所有人都是暴徒，呢个讲法系并不合理嘅。今天有排打的，一定要適當休息，如果不是這樣下去，真的自己自己需要時間。大家是不是真的可以撇下現在受傷躺在花死房的人走出去？有我就不亂了，他們忍不了啊，真命戰來的。